你说，猫是不是怕雨啊？怕呀，猫对声音特别敏感。那怎么办？就安抚、摸头，或者投喂食物。再不济，他们会找一个小空间躲起来。 我先回去一趟啊！你去哪儿啊？大半夜？回家一趟。哎，你等一下，我给你拿把伞。不用了，不用了，我走了。你你。 没事了，没事了，没事了。对不起啊，不应该把你一个人扔在家里的。没事了，没事了。志远，我刚刚去上厕所的时候，手机掉进马桶里了，然后我就摔了一跤，才走。你摔哪儿了？我先给你拿药。啊，不走，不走，你别走啊，志远。 以后打雷的时候，你能不能不出去？你就在家好不好？你什么都不用做的，你就在这待着好不好？以后只要打雷，我都一直陪着你。 睡醒了，吃饭。你这也太舒服了吧！这到底是什么呀？要不我们今天关一天店吧？昨天晚上你吓成那样，今天我带你出去好好玩玩。 我想要开车，速度与激情。开车要驾照，你又没驾照，怎么开车呀？那去哪儿呀？没关系，交给我，我带你去一个更好玩的地方。我想要和你你简单爱，爱。一到你的可爱就。 想要把你宠坏，感觉到你。 放开，能不能让我永远用心的意继续爱？我要把你宠坏。y you look at me, Hey you look at me, Hey you look at me, Hey you look at me。Hey, hey, 我想要和你简单。 对不起啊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帮你好帮你，帮好，别别别，快别动，我自己来。